NBA 中有不少球员曾在做对手时打得难解难分，甚至还结下梁子的，最后却偏偏又走到了一起，成为队友甚至朋友。毕竟 NBA 很多球员都是为了球队的胜利而不得不这样做，他们场上是对手，场下却是朋友，真正把对方当成死敌的其实并不多。科比在赛场上的品质和投入就曾经把很多对手最终变成了队友。还记得2006年季后赛中太阳对阵湖人，场上对抗激烈，火药味也十足，双方你来我往，互不相让。科比还在一次进攻中起扣了纳什也在防守中多次对科比进行拉拽，动作幅度也比较大。也许是因为纳什连续两年拿到了常规赛 MVP， 也许是因为季后赛湖人和太阳总是打得难解难分，谁心里也不服气谁，最终导致科比和纳什爆发了冲突。要不是裁判和队友制止，双方差点打起来。但在2012年，纳什却选择加盟了湖人，和科比当了队友，两人也冰释前嫌。毕竟都是1996年黄金一代的杰出人物，他俩最终都在湖人队退役。2008-09 赛季，湖人和火箭都是西部被看好的争冠球队，每次这两支球队打比赛，现场总会擦出火花，特别是科比和艾泰斯特，他俩都属于特别争强好胜的人，常规赛中就屡次发生冲突，最后都是科比用场上的进球和胜利去做出回应。但到了季后赛，湖人和火箭再次碰面，科比和艾泰斯特的争夺也更加白热化，两人动作都特别大，经常被吹技术犯规。然后赛季结束后，艾泰斯特却出人意料地加盟了湖人，并且在2010总决赛中命中关键三分，帮助科比拿到了自己的第五个总冠军。两人后来的关系也特别好，阿泰多次在采访中提到科比是最出色的球员，大家一定记得防守悍将巴恩斯底线发球是拿球换科比那个画面吧，科比嘴里嚼着口香糖，连眼睛都不再眨一下的。那是2010年3月7日魔术对阵湖人的一场常规赛中发生的一幕，两人之前也都在较劲，并且相互都被吹了一次技术犯规，这次小插曲也让巴恩斯更加钦佩科比强大的内心，并且在赛季结束后也选择以1年170万的白菜价加盟湖人，和科比做了队友。科比对于比赛的理解和赛场上专注的品质也得到了很多对手的尊重，能够把敌人变成朋友也确实不简单。这个夏天詹姆斯选择加盟湖人，而史蒂芬森也和湖人签约，这样一来以前的老对手也将变成新队友了。史蒂芬森在步行者时多次与詹姆斯交手，对于防守詹姆斯他真的是无所不用其极，不管是拉还是拽，或者是喷垃圾话，都是史蒂芬森的拿手好戏。最出名的就是季后赛对詹姆斯耳边吹气的挑衅，而詹姆斯几乎和科比对待这种防守时表现得如出一辙，就是不屑，而是用比赛来说话。新赛季他俩也将会携手并进，相信以詹姆斯的号召力一定会和史蒂芬森化干戈为玉帛，一起努力为湖人争取再次拿到总冠军。